是不是走了？不然呢？你笑什么笑？你不打嗝？有点好笑。再见。喂，等等，干嘛？牛肉面每天都有，早点去就好了。我又不是为了吃那碗牛肉面，本来我想啃个玉米就算了，要不是因为那碗面是你送的，我怕辜负你心意才吃。哦，原来是为了我。哎，那个你不要想太多，我不是。嗯，算了，拜拜。